实的吼，真实的嘛，然后较无甲咱讲过。昨暝咧食饭的时阵吼，真多谢咱牧师甲咱昨暝做伙食饭的顶落会特别的评准吼。后评准我今仔日会使去等留一寡时间，来报告玉山新南年的代志啦吼。期待讲咱上帝予咱的救恩，上帝予咱的事故，咱会当甲长期时咱，陪伫咱的中间，陪伫咱附近的社区吼，看咱佫陪较远吼，陪来活咧，陪来去互阮的玉山新南年。玉山新南年是真正非常需要咱的斗相共。第一，玉山新南年所咧做的事工是咧培养原住民的传教者。这个原住民的传教者对原住民的社会影响真大，因为咱平地社会吼，咱资源较济，所以教会伫社区的中间，特别伫整个大社区的中间，咱的影响力一定较无较遐尼正大。总是这个原住民的教会伫原住民的社区中间，因的影响力也阁非常大，特别伫部落内底，部落内底无是桥所以大概就是教会之间。这个部落的原住民，其实伊所受到的教育资源无真好，所以真侪时阵因真丧凶，嘛毋知要安怎生活。譬如讲，伫这个玉山新南的附近佫无远的所在，一个叫做瑞水，这个水尾的所在伫遐就是因即马种真好的红茶，这个真好的红茶甲种真好的鱼丸。这个鱼丸特别是这个鱼丸的部分迄是对这个教会开始，这个所在本来就是会当种真好的鱼丸，总是都无啥会当种，特别种了佫销袂出去，都毋知要安小心所以这个社区会当拍对教会开始，教会有一个牧师，玉山新南的校友，去到迄个所在了，讲要安怎做，讲要安怎去结合整个社区甲政府的配合，伫遐种上好的鱼丸，佫卖出去安尼，所以迄个社区即摆已经起来。迄个社区已经起来，所以即马伫原住民的社会中间，教会对这个原住民的社会影响力也佫非常大。伫这个特别是伫东部这个所在，特别是伫部落所在，咱古早讲山顶啦，咱拢想讲这个原住民是山包拢住伫山顶。其实原住民无拢住伫山顶伊有真侪族是住伫海边像阿美族甲达悟这两族是掠鱼。所以伊无拄拄，逐个拢是住伫山顶，所以咱即马已经无甲因叫山地同胞，咱甲因称呼做原住民。伊嘛较爱咱甲因叫原住民伊都比咱搁较早来台湾安尼。因为因伫大部是部落所在，大部是伫山区，甲伫较东部，所以因所摕到的资源真正是有限。这甲咱西部做无共款，这对甲咱台北是非常无共款咱叫做天龙国，伊叫做地府毋是地府是地府迄个西人讲安尼真正是资源真少。这个所在其实真需要来斗相共，因所摕到资源真少。政府若是要甲因斗相共，其实政府对因的帮助较属于外围因为政府伊的预算在要处理的时阵，伊需要有一寡要甲议会报告，要甲立法院报告，伊需要一寡政策，所以因有这种的压力的情况，伊较需要一种数字的这种的回报。总是因所需要除了这以外伊除了需要政治、这媒体建设以外，其实原住民今仔日真需要是一个自尊心，甲价值观来建立自尊心自信甲价值观来的这个建立。即马的原住民因特别若落来到市内时阵，因有当时失去自信，因伫山顶的这个所受的资源无好的时阵，因落来到平地，因甲人无法度比较，因无法度竞争，无法度竞争的时阵，因会当食的头路就变做较基层。所以若有一间公司要爱 CEO， 这大概无因的问题。若要爱一个靠顶大概因若毋免去竞争若要扫路骹，大概这都是因。所以变做讲，因家当做基层的物件，毋是因较含慢嘛毋是因较顽童是因无机会，所以咱若是会当互一个机会，因会当诚做咱政府的处理，特别这原住民即马开始用都市内底移民的时阵，将来会来咱的处理。咱的传道就是本来伊就是有一半原住民的
统，伊会当成做咱真好诶传道啊。啊，将来咱诶囝儿孙嫁娶上较有可能是内底有原住民，啊，咱诶厝边有可能，咱诶同事内底有可能就是原住民，伊会当成做咱真好诶厝边。总是遮原住民，若是无好好照顾时阵吼，伊若是无好好照顾，落来到都市，啊，因若是一直失志，啊，到尾爬袂起来时阵吼，其实乌道咧等，乌道咧等，吼，咱教会若无要伫，乌道要伫，乌道伫边仔，当咧甲伊吸收去呢。所以遮个囡仔，咱若甲顾无好势，原住民落来到都市，咱若无甲因斗相共好势时，乌道随时救去。啊，乌道随时救去的时阵，啥物人受到伤害？原住民受到伤害，咱会受到伤害无？咱嘛是受到伤害。啊，所以即嘛是咱甲乌道咧抢遮原住民的兄弟姊妹吼。啊，所以拜托咱来特别关心这个代志。啊，原住民的事工需要靠原住民的教会，原住民的教会需要靠原住民的牧师。啊，玉山信仰就是专门咧栽培即种原住民的牧师。啊，遮个学生去到伫玉山信仰了，不计可数。伫我教过2间信仰院吼，啊，所以我淡薄比较，我是对玉山信仰院的学生不止感动。真个啊，其他信仰院学生，因比较较爱是要伫其他所在。啊，伊较无去装卡，较无去装工，因装卡较细了，啊嘛较无方便。玉山信仰院的学生是大部分拢讲因要等部落，因大部分讲因要等部落。啊，部落是一个真远袂所在，无真好的资源所在。我有一个学生旧年毕业，转去，伊毋是转去伊家己部落，伊是派去伊部落的教会内底。迄是一个真偏僻啊，敢若出来到埔里，就我使写信用钱。啊，你食饭有抓连落来去种所在，先去伫遐咧无分。啊，玉山信仰院的学生都是真济，是即种真肯转去部落内底咧服侍即种的学生。啊，因伫学校内底，因读册无比人较无认真哦。因读册无比人较无认真哦。啊，因的信仰对灵性的追求。因对即种信仰的追求，对神学的追求，对教会使命，对上帝献身，绝对无输，绝对无输啊！所以原住民其实无较多，伊嘛无较简单，伊敢若较无机会安尼。所以要拜托咱兄弟姊妹，啊来斗相共，当帮助。啊，玉山信仰院目前伊有信仰研究所是咧训练咧做牧师的吼。啊，阮还有大学部，啊大学部遮学生。绝大部分拢讲，因将来要读信仰研究所，将来要做牧师啦。啊，因会去读学部原因吼，是因为伫咱平地吼，咱要读大学足简单有无？哦，咱若要读大当然都真拼的吼。啊，若讲干若要有一间大学毕业吼，我看咱即摆少年仔大概一个人有2、3间大学头间。哦，即摆大学真好读，无像阮古早吼，哦，咱录取着啥物10%、10几，哦，拼到要死安尼吼。即摆差不多要读大学拢有，毋过这是咱平地。这是咱平地，原住民也阁真侪人无法度去读大学，因无钱啊。所以遮个学生伊有需要，玉山信仰院先互伊一个大学部的即个训练了，因才有法度考信仰研究所。啊，遮个囡仔吼，啊，大部分无啥钱，因为这原住民的部落本来就无钱嘛吼，所以阮100几个学生中间有最少啊有差不多有要甲1万50个学生，因无法度6学费。啊，无法度来学费吼，啊，学校嘛真清楚知影讲，这阮是咧做上帝事工，所以学校准用分期付款，啊，分期付款嘛，真侪学生分到尾拢无位啦，啊，都无钱啊，无钱安怎吼？啊，学校尽量无爱因为学生无钱通注册，啊，叫你莫来读册，学校无爱安尼做，因为知影讲这是咧训练上帝工，啊，不过真正足侪学生因真正啊，学费拿袂起，都爱用分期付款，啊，分期付款拿甲了。新的学期要开始，啊嘛是个分期付款，啊所以学校的经营是真好。啊，这学生有诶吼，安尼分期付款注册了吼，第一期、第二期了，伊先付存1000块，存1000块，啊存1000块要过一个学期呢，啊敢毋过啊你要安怎过？伊就毋知咧，吼毋知，啊我就只好就交托互上帝，我若献身期待上帝引带，啊钱就毋知，啊毋知我就献身，我就是要读，我要等去部落。
啊，所以真期待咱兄弟姊妹会当来斗相共，这个高山新学院。啊，为着教育上甲伊发展的需要，阮起一个综合大楼。这个综合大楼，互阮的债务规个拢总吞落去安尼说吼。用这栋大楼去做这事。真侪人感觉讲，恁来起遐济钱吼，有几个原因。第一，我迄是山坡地，山坡地咧起厝吼，迄安全设施本来就足够吼。这特别9级了后吼，这你要伫山坡地起一栋大楼，阮边仔佫理嘛。这安全吼，迄个地基若拍无够深吼，迄规栋大楼当时会传丢落去这个礼堂所以这起的迄个成本真高。了，所有的建材若经过苏花公路，价钱拢加一倍，价钱拢加一倍。农产品嘛是加一倍啊。迄芭乐伫西部一斤18，阮遐一斤30啊。所以迄当然物件加做贵，所以阮开出这个。总是这个学校有需要这个物件，因为因70年，阮今年69年，咧纪念70周年。70年来，今年因会特别会当伫世界举行毕业典礼。咱就想讲，无以前是伫对几年，就是室外嘛。就伫室外，因为阮就是无礼拜堂，所以就是3间教室跳落去，落去做礼拜堂。做礼拜就是坐人咧上课迄种椅啊吼。所以有3仔，阮无顺利，佫伫中华原住民教会咧服侍的时阵，伊去外找我吼，做礼拜了，伊讲伊无爱搁再去啊。我讲无事太在无爱做礼拜。伊讲我坐落都爬袂起来，你看。迄椅啊坐落，人足济所椅啊摆甲杂嘛，坐落都爬袂起来。伫迄种所在，无法做进典礼，所以毕业典礼只好伫篮球场甲报名。6月最后落雨无，12月。学生讲赶紧都看这大到要死吼，若毋是对内底单倒出来，对外口单倒入去吼，反正拢是全部同意咯。今年一定会当伫室内冷气通吹，你看这个是一个真可取的所在，所以学生真可取因将来会当伫原住民的部落甲教育做真好的所在，所以这其实是咱会当真价值咱去来斗相共的所在。这间大楼。阮起第一课，阮欠足侪钱，阮敢若贷款，阮敢若贷款有7000块，阮还佫无法度付出去的工钱款有4700块，最后阮是大概还佫存到3000万的这个工钱爱还，这个3000万的工钱大概一定有人会当咱斗相共，阮期待起会好，不过免这个学业的用较好势。必须阮4700万的工钱，我爱先付出。阮照我都3万块做最后一步，所以阮即马开始去将这个4700万的这个工钱款了。我嘛是期待讲，阮会当对这学生有较好的照顾，所以这个代志要拜托咱兄弟姊妹来斗相共。咱兄弟姊妹中间，若是有较方便，若是有较方便。譬如讲，你的家庭方便，是你的事业方便，咱会当来共斗相共，这个4700万的工钱款，拜托咱会当伫这个中间看，咱会当斗相共偌济，当斗相共偌济，就斗相共偌济。有一条钱我一直无袂记来吼，这条钱太大，就是我的礼拜堂会当成做一个纪念礼拜堂。我期待讲，若有一个家族，是一个兄弟姊妹，会当为着阮来奉献3000万的代表。阮这个礼拜堂会当来成做一个纪念礼拜堂，看咱是个纪念时代，是个纪念咱的家族，啥物人拢会设计。因为我知影太大条的啦所以阮一定无负担去这条钱我一直还佫无袂着。所以咱若是有兄弟姊妹，恁的家族若方便，会当扣我好来为阮奉献的时阵，阮会当一个礼拜成做咱的一个纪念礼拜堂。其他咱若是兄弟姊妹方便。来共斗相共，就是4700万的工钱看偌济钱，我讲袂要紧。你会当献几百万，我非常感谢；你若献几十万，甚至几万，我也非常甲你感谢。一般的兄弟姊妹，如果你若感觉讲，这个工钱看较大条，我无钱无方便，我嘛要期待讲，咱是毋是会当来斗关心这学生因的注册费，因的注册费，这个囡仔真正是真可惜，这个囡仔真正是真可惜。这囡仔真正是真有价值，家己在做，会当最好会当做上帝真好个。这囡仔无钱通做这，因
所以咱若是会当，咱若是会当，咱会当每一个月有因奉献1000块，每一个月有因来奉献1000块，你若当有因奉献2000、3000都更较好。咱若是一个兄弟姊妹，会当一个月奉献1000块，一年1万块，恁若超过4个人，会当支持一个学生一学期的学费。咱若较方便讲，安尼我要进2口，我要进3口，我要进4口，安尼先对因帮才是非常对。所以咱若是方便，拜托，咱来斗相共，即个囡仔伊会注册。咱若方便，会当用信用卡，安尼逐个月，安尼咱就毋免逐个月拢拄啊寄钱啦吼。咱的蛋糕嘛，免逐个月拢拄啊收钱。咱若是用信用卡来付款，是上界方便。期待讲咱有较侪兄弟姊妹会当来斗相共，一个月来为着因奉献1000块。你若较方便的，当奉献2000、3000。我若是差不多4个人分啦，一个人一个月1000块，那4个人我就会当支持这个学生这学期的学费。8个人就是会当支持伊1年的学费。所以，拜托咱家姊妹尽咱的力做伙来做这个代志。咱若会当放在这间新学院，我相信讲这间新学院会当做上帝真好的看，咱的钱绝对无会看。咱钱绝对无会看。我嘛买真多钱，咱靠咱的姊妹，咱的长子，咱的安排，其实伫过去这4间内底，已经为着啥事嘛，做真好的服务。我得到真正的帮助，我真感谢。不过我咱都非常需要时阵，会拜托咱大家，特别伫这个流产新人上困难的时，而且囡仔咧受灾费上要紧的时阵，拜托咱将恁的衫具来分完者。将上帝予恁的食果，将上帝予恁的救恩，上帝予恁的恩典，来分一寡来交化恁的所在，来互这个事。所以拜托咱正向姊妹，特别来关心这个代志。非常多谢咱的教会牧师，咱的中心，咱兄弟姊妹因准我伫这个天降线了后，来透过这个来邀请咱做伙来关心这个关注的兄弟姊妹，非常多谢咱来讲，多谢。